另外，在清晨五点多，有货车行经桃园大园区往观音方向时，疑似精神不济，失控自撞安全道，而且连路标也被他拦腰撞歪，现场扬起大量尘土。幸好37岁的驾驶只受到轻伤，没有大碍。初步了解酒测值为零，而详细的肇事原因有待警方进一步调查。大货车向前行驶，整台车却慢慢往左偏，最后直接撞上分隔岛。强烈撞击除了路标被拦腰撞歪，货车车头也凹陷变形，画面让人触目惊心。自撞意外就发生在桃园，清晨五点多，这辆货车从大园往观音方向行驶，驾驶疑似因为精神不济，行经大关路时才会失控自撞分隔岛，疑似精神不振，精神恍惚，自撞安全岛号自改，张姓驾驶受到轻微擦伤，酒测值为零，详细肇事原因后续由警方持续调查中。货车驾驶表示自己一时恍神才会自撞，但这一个不小心还得因此负担损害赔偿，真的是得不偿失。记者林柱强桃园报道。